赵丽颖看穿上海一夜名利场，走上了和杨幂、杨颖等人不同的路。天下熙熙皆为利来，天下攘攘皆为利往。追名逐利、踩高捧低，在娱乐圈展现的更是淋漓尽致。不出名的时候看尽人情冷暖，太红了就被人抱团排挤。刘亦菲如此，赵丽颖也是如此。但往往这些在同一起跑线，最后打出王炸的人，都脱离了这场流量怪圈，可以任性的选择要不要附加的流量加深。这本质上跟傲慢不同，他们只是在最有利的时期，更加清醒地选择了一条能走得更远的路。3月25日微博之夜，众人对刘亦菲的孤立，赵丽颖同样遭遇过。对此，他们都风轻云淡地做了同样的动作。2020年微博之夜，杨幂领衔一众85花们在台上开心互动，尽展身姿。除了赵丽颖、刘亦菲、刘诗诗、佟丽娅、杨颖、张雨绮、唐嫣都登上了舞台。这年刘亦菲没有参加微博之夜，自然不会在台上了。而赵丽颖去了，却坐在观众席上，老神自在地看着台上众人群魔乱舞。她清楚自己会遭到众人的排挤，但是斩获了年度实力演员奖的赵丽颖，取得了众人只能远观的成绩，这些小动作自然不会放到眼里。用成绩说话，远胜于额外的流量加深。万事万物都是把双刃剑，附加的流言蜚语虽然能带来更多的流量，对于明星自身的人设和长远发展来看，不一定都是有利的。2023年微博之夜，刘亦菲复刻了被众人孤立的场面。这一年，赵丽颖没有参加，唐嫣因为迟到缺席，本以为无缘好戏，谁知大合影的时候整出了一个幺蛾子。大合影中，明星嘉宾依次上台，轮到杨幂上台的时候，突然不走了，当起了指挥官，用手示意杨颖、刘诗诗上前。3个人原地推搡起来。已经在台上的刘亦菲看着不远处的闹剧，摆弄一下头发，装作不在意地看向别处。胡歌见此情景，赶紧上台救场，其余3人才依次走到胡歌身边，这才避免走向更尴尬的局面。不过，可想而知，微博之夜后，刘亦菲被众人排挤的话题必不可少。追溯起刘亦菲、杨幂之间的恩怨，是是非非，离不开名利2字。这样看来，赵丽颖没有参加今年的微博之夜，显得很明智了。至于被质疑实力，那是不存在的。微博官方邀请过赵丽颖，只是被忙于新剧的赵丽颖拒绝了。相比于这种快餐式流量，她选择了和刘亦菲同样的路，全身心地投入事业。从农村姑娘逆袭到当红明星，赵丽颖拼着一股不服输的韧劲，凭借一部部优秀的作品，登上了流量巅峰。她没有沉迷于各种综艺节目，也不屑于各种绯闻流量，清醒地规划着人生的每一步。赵丽颖清晰地知道自己演员的身份，演员就是要不断地出作品，而不是沉迷于快餐流量。况且，女演员大多吃的青春饭，偶像剧的红利迟早会过去。赵丽颖很果断地确定了自己的转型之路。2022年，凭借《幸福到万家》《风吹半夏》2部作品，赵丽颖成功站稳了脚跟，只要后面稳定输出，大女主的地位妥妥的。反观杨幂，至今还在演着青春偶像剧，厚重的粉底遮不住皮肤的松弛，眼神也没有少女的青春明朗，怎么看都很油腻。在转型路上，至今也没有一个清晰的定位，拉着小年轻上演姐弟恋，怎么看怎么尴尬，远没有当初杨幂主演的《宫锁心玉》养眼，晴川和八阿哥甜的让人发腻，现在出演的偶像剧完全是尬演。出演的《谢谢你一生》《爱的28定律》2部青春偶像剧，并没有什么突出的地方，反而因神态、脸部年龄和角色的违和感，被不少人吐槽，其中一部在豆瓣上连及格分都没有。至于杨颖，
自从和黄晓明离婚后，真是人走茶凉，资源和咖位直线下跌。之前被捧得有多高，现在跌的就有多厉害。当初和气同框的几个人，在见面之盛相对无言。杨幂和杨颖还是亲密无间，只是和刘亦菲形同陌路。微博之夜甚至上演止步不前的尴尬局面。刘亦菲在转型路上遭遇到很多坎坷，但是她从没有放弃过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她凭借《梦华录》赵盼儿一脚成功转型，将神仙姐姐的仙气脱下，非常接地气，让人看到刘亦菲更多的可能。她的转变是一种自我突破，也是一种成长，未来无限可期。追名逐利是人之常情，在诸多浮华中不忘初心，在各种诱惑中坚守己身，在作品之中见证己身，这样的明星真的不多了。刘亦菲和赵丽颖在成功之后是孤独的，孤独往往是胜利者的加冕，你们觉得呢？